今天哈，知道是什么吗？这是冷面，然后它是压缩真空的那一种，要先搓开来。我要做韩式冷面，就这样的。大家先看看，这是做成品哦。然后上面放上那个益康的那个韩式泡菜，然后番茄、午餐肉。沈阳卖的话一般是半颗蛋，我们自己做整颗蛋。黄瓜丝撒上这个什么？芝麻，就这样，超赞！夏天这一碗超爽。我再放2块冰块。好吃不，老公？好吃，很爽，好这一碗。很像样，像不像那个咱们去吃烤肉那个冷面店哈？要去婆婆家，顺便去三峡，把之前在慈济借的这个叫坐便椅，对不？对。然后这个叫制氧机啊，我们给送回去，很感谢他们的这个借助，对不对，老公哈？真的要感谢人家，不用钱的哦。对，免费的借助。对，擦干净送回去。然后还有一个助行器，就摸字形的助行器，这个的话我爸现在还在用，就是我爸从房间走到客厅什么的哈，就这样在家里的活动的话都会用那一个。现在没有在用推车那个部分，因为医生是说怕我爸现在行动更缓慢了，然后用推车那个来不及刹车，然后可能车子就走得比较快呀，人就摔倒了。所以说现在还是在用摸字形那一款，然后我们就先把这2个还回去，摸字形那个我们就先留下来继续用这样。我刚才也跟那个慈济的师兄谢师兄，至少我有跟他那个打过招呼了，说我们直接送回去。感谢他。哎呀，送回那个三峡慈济园区啊。对。好啊，那我们先过去啊。走。我也没开。到了。这个大门就是吧？很大哦，那个大门都开着。然后直接自己走，我是不是要跟他讲一下？师兄你好，师兄你好，我是有来还医疗器械用品的。好，那我直接上去还。好，谢谢。小 Q， 人跟你说了话了吗？看他种的有啥不到这块。老公有人吗？你好，你好，毛狼，没有人呢，在这边我喊了半天师兄也没有人，然后我就放在这边了。我给那个 LINE 上面之前跟师兄联络那个对话里面，我跟他留言了。这边可能没有人，师兄们可能现在回去了。很多东西哦。像床啊，电动的床啊，氧气瓶这边也有，轮椅最多轮椅最多哈，老公。那边还有床那边。对啊，你看那边，轮椅床很多。他们上次的话就是他们说去偏远的那叫什么复兴乡那边，有说去做活动，就是也是借那个辅具。走吧。哇，这一片很大，这下边可能也是，老公这下边也是吧？你说？哎，你说哪边在拍？是不是在拍电视剧啊？好好奇哦。那边有一个办公室啊。我想看一眼去。里面在拍电视剧，很多机器什么的。那这为什么是绿布的呀？绿幕啊。上个电子背景啊。你这边拍摄。刚才那工作人员说里边在拍电视剧，应该是大爱台的电视剧。然后我说我可以看看吗？他说可以啊，我也没好意思走进去看。其实我是想去看看说拍戏到底啥样的呀。你好奇不，老公？不好奇。我好奇。已经到我婆婆家了，哎呀，这电风扇帮了我们大忙啊！我们把它拿上去充电。哎呀，那个夹的呢？已经拿上去了。上去充电。我今天去送那个什么，去送那个就是轮椅什么的，就是吸氧机，我爸之前在那儿借的呀。然后我看到那边在拍电视剧，你要不要去？带你去啊？去看呢？看热闹啊？嗨，大家好，我是阿丹。真的是提到这个电风扇阿丹不得不夸奖一下这一台哈。这一台的话是充电式的。阿丹家已经用了，今年是第3个夏天了。超级好用，因为它是充电的嘛，像我放在车里面呢，拿去哪儿啊，提着就走。
然后呢，它是可以转头的啊，上下的话这个调节的话呢是手动的哈，左右的话是自动的转头。然后呢，它还有一个这个驱蚊灯，哦，它3档风速，我觉得还蛮大的，声音不大哈。然后呢，它这个是驱蚊灯，是有专利的，可是我真的是驱蚊的部分的话，我没有办法实测给大家哈。那这一台的话，我只能说它充电式的，非常的便携。我要跟大家讲哈，去年还是前年有一年停电，我把它拿出来之后，你知道停电的情况下，我家还有个电风扇可以吹，你知道那是多爽的一件事情哈。那今年的话有一个新款是这个夹式的，它也是充电式的。哦，充电式的，像夹在这个宠物推车呀、宝宝推车呀，夹在这个学生族的这个寝室的床头啊，都太方便了哈。4档风速，别看它小小的一台哦，风速还蛮大的，哎，风还蛮大的。哦，这样就是我觉得它也是方便的。那它这边的话呢，还有定时的功能。哦，这样。那我就把这些充电式的电风扇的话呢，分享给大家，它都是山水的，有1年的保固啊。当然还有挂脖的哈，像阿丹在外面现在真的是离不开这挂脖风扇哦。别说在外面，像这些的话呢，上厕所呀，在厨房煮饭呢，挂脖那个哈都非常的适用哦。我把这个好东西的话呢，一定要分享给大家。夏天实在太热了哈。那我把链接就放在留言区置顶以及资讯栏给大家参考咯。像这些的话呢是可以插电使用的，但是对电池的话相对来说就会有一些消耗哈，但是它是可以使用的。我这次的话呢回我婆婆家，我们2天1夜就回来了，升格没有那么久的假，然后主要是去看看就是我婆婆啊，因为爸妈要回去了嘛哈，去看看我婆婆去。然后我也拍到了说我去这个三峡这个慈济这边去送之前在那边借的这个坐便椅呀，然后还有就是那叫什么吸氧机，对，然后去吸氧机，很感谢慈济的帮忙哈。我爸爸在那个时候，要不然那一台要租的话，可能1个月要2-3千块。哦，2-3千块这样，所以说我这样的话就觉得省很多。当然那一台的话，就是慈济那一台吸氧机的话，声音比较大。然后我爸爸用了1-2天之后，觉得晚上真的是睡不好。那台的话，可能是型号相对来说旧一点哈，但是可以用啊，只不过是声音比较大。后来的话呢，就是之前有粉丝联络我的话，他要借给我一台飞利浦的。哦，我有去新竹那边，再去他家那边借啊，拿来那一台相对来说声音就小了非常非常多。哦，这2台的话，总而言之对我爸的帮助都是非常大的，包括那个坐便椅，因为一开始我爸的话也是没有那个体力走到厕所去，虽然厕所就在房间内哈，我爸用那个坐便椅也是帮助非常大的，非常感谢慈济以及这个粉丝朋友对我们的提出的帮助哈。然后我粉丝朋友那一个的话，我就这2天再把它送回去，再给他送回去，非常感谢。然后我也拍到了回我婆婆家，其实一直以来哈，陆陆续续的就有一些粉丝朋友可能留言说的，阿丹你要是能带着婆婆一起出去玩就更好了，阿丹你为什么不带你婆婆出去？就是不是说我带不带的问题，我带我婆婆为什么不能带？是不是你们的潜意识里面认为说婆媳的关系就不好？但并不是每个人都这样。我完全带我婆婆出去玩没问题啊！我在没有拍 YouTube 之前，就是我公公刚过世的时候，我们每个星期回去我婆婆家，我都会带她去走一走。但是我婆婆的个性真的不喜欢出门，常看我影片的粉丝朋友、老朋友们都知道哈，我婆婆就算是来我家，早上6点来钟，可能5-6点钟就把大哥叫醒，然后呢就赶快来，7-8点来钟吧，可能就会到我家，然后中午不到就会回去了。他不会在外面说多做停留啊，去哪玩一玩什么的。但当然我也是连蒙带骗的哈，带我婆婆去过桃园的石门水库啊等等，带她去玩。然后我婆婆我记得带她看到水库那个水，我说妈，咱们喝的就是这里的水。我婆婆没想到这么脏，就开玩笑哈。然后呢也带我婆婆去过传艺中心宜兰的，那我婆婆去了就给了，我婆婆就是她不愿意在外面多玩。然后我记得她说她好像是参加过哪里的一个活动，就是他们一起坐那个游览车去玩哈。我婆婆说没办法，不愿意去去过1次就够了，她都不参加这样的活动。所以说不要再讲说什么但你为什么不带你婆婆出去玩，她又不是 baby， 她又不是一个宠物，我推着车就走了，那我也要征求人家的意见她不愿意去我也没办法。我婆婆还去过就是莲花湖吗？那叫什么湖啊？反正就是在宜兰哈，就在我们礁溪那边不远。
那我婆婆去了也是给嘞嘎嘎嘎，回家蹬起，就不愿意玩的人。然后我婆婆不爱出门的人，所以说就是也不要再讲这个了哈。就是你可能不是我的老朋友，就老粉丝朋友的话，我婆婆来我家，我都说妈，我带你出去走一走啊，不要回去了，你知道吗？就是并不是说我不带她出去哈，这种东西我婆婆是有个人主见的一个成年人，并不是说阿丹带不带的问题哈，这个希望大家理解。那好了吧，那就聊到这儿了。我就把这个山水电风扇，他们都是山水品牌的山水电风扇的这个链接的话，放在留言区置顶跟资讯栏了，有需要的朋友可以去参考看看。夏天你绝对需要一支。那他们家电风扇，我看我一共有几款哈，桌面的、立式的2台，然后这一台3、4、5、6、7，可能有7款电风扇。一共有7款电风扇可以给大家选择，无论是挂脖的、充电式的，然后呢家里用的就是连着电源线的桌面式的，还有立式的哈，7款绝对有适合你的。好了，那就聊到这儿了。喜欢阿丹影片的朋友点赞订阅，开启小铃铛，我们明天再聊，拜拜。